罗比，你说你晚上为什么会咳嗽？因为小猪猪给我喝冰的红豆水。冰的红豆水哦，那你有跟小姑姑说你不能喝冰的吗？没有。那你为什么要喝冰的红豆水？那你为什么要喝冰的红豆水？这样你晚上在咳嗽了，你看。因为小猪猪就没有我的白开水。那你可以喝一般的水啊。有啊，不是有让你带保温瓶过去吗？但是小猪猪得我保温瓶变成了红豆水，不是白开水。他把红豆水加在保温瓶里面。这样子啊，确定吗？然后再加一个红豆水。啊，可是红豆水是冰的吗？对。不是热，不是温的，不是凉的，不是不冰的吗？你不能喝冰的饮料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会咳嗽。那你下次去小姑姑家要跟她说好吗？小猪猪还是会给我喝红豆水。哦，那你没有自己要求吗？对。你有自己要求说我要喝红豆水吧？有。那你要说你冰的你不能喝啊，对不对？下次不要喝冰的咯，明白吗？我会跟小姑姑说，好吗？好吗？好，拜拜。